到鹰潭了。它这边还有一个方特专线候车站。我现在去坐一下那个方特的专线的车，它写了全程5分钟，不知道是不是5分钟。它就是在这里了。因为毕竟这个线路是新开嘛，就估计有的人没有这边的，就是交通码，前面还有个扫码，就直接付2块钱就可以了。剩余5分钟就到方特的停车场了。要先去过一下安检，记得带身份证刷了进园呀。购这边就有很多吃的，然后这边就是借那种电动车的地方，就是它的这边的代步车。代步车现在是7折吧，好像是。这个天现在还是太热了，然后今天正好周日嘛，就比较人多一点，然后很多项目排队，有的要个把小时。居然还有游船！这个就是我们今天打卡第一个项目——九州神域。没吃午饭，等进场的时候吃个面包吧。这个就是一个。这里面居然还有茶百道。热死我了！我觉得天气热的时候适合多约几个演出，然后基本上是1个钟头、半个钟头会有那种场。但这个因为是要云排队嘛，还得先预估好时间。然后它有现在可能刚刚开门，所以它不是很严格时间，它有的可能差几分钟，它也给你进去了。这个是神话，这个要排1个钟头。这个飞翔也比较热门，但是排队太长了。我现在在那个巡游的最后一点。这个是处理王粉和原价加上这杯可乐是52块钱，然后现在是打8折嘛，然后是36.4块。这个就是女娲补天了，一个水上项目，但是就是你可以旁边有那种自助的，然后可以炸人家。哇哦！然后它这个夜景有倒影。现在我已经拍到晚上了，然后还要拍一个夜景的烟花，还有什么的。晚上的表演开始啦！还有无人机秀呢，烟花也太酷了！烟花震耳欲聋。现在出去了，我看能不能顺利打到车库。好了，我们这个方特东方神话打卡就结束了。就是打车还比较难打，我打了一个滴滴特快，大概贵了10块钱左右。终于到鹰潭站了，火车还晚点了，睡鹰窝上铺的感觉谁能懂啊？拜拜啦，终于到上海啦！